好，那我们先来恭送关圣帝君伏魔真经。观考10点画面换一下，等一下。好，可以了。观考人验测道心，身心一点万心，圣贤之门正道，了脱生死从此门。帝王将相平和论，功过对错胜真。君临天下成事现，斩善罚恶见世人。虎虎降龙家邦正，威灵显赫三界定。魔高一丈何足惧，道高一尺化太平。真水真火系身上，浩然通摄在其中。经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养万古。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助心香上到天庭。斋庄中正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一成显灵。二目所悬真人佛性，净烟女神善心福音。手提合同紫爱怀抱，心中贯日见三星。焚香导诵伏魔真经，神龟法身特降临。斩妖除魔贼寇平定，魍魉邪魔咬风景。无论修身存心养性，格物致知诚意正心。天高地厚奥妙事理，物事明就通晓人情。地除异端分别异性，阐扬道义大道流行。玩物丧志，玩人丧命，戒除地狱成勤奋耕耘。若存恶心，明瞒暗骗，狡诈偷克，欺哄云蒙。引荐弱小，自权入善。依附压平地利是昏。犯者凡行速步怠慢，偃月快刀毫不留情。凭借公职敛财谋利，上为己有罪长万身。金银财宝善财善者，大事虚名国家一稳。贪嗔痴爱心之不算，有色财气强困真人。克己俊颜难度下手，浑恶妆容浑道中。纯阳品达精神未尽，除恶务尽，斩草除根。去出浮躁，气势生智，待人处事温良俭厚。自诚无习暗自心，二六圣主时刻善心。见义勇为不分物我，万类相感中无欲而刚，有道而正。法笑白水，一身洁清。民不参察，直出逆上。大中至正，得作光明。起心动念，青天白日。奉公正直，心正感人。端正威静修身。与康对比，节奏对人。不信一说，行无边制。视听演奏，合乎中庸。无灵凡界，非鸾显化。修身阐述，贵在知行。诵经明心，依经实践。过误淡改，故有恶心。再论人道，当常伦理。仁孝利益，道化家庭。父慈子孝，人间美景。孝贤门第，得名得风。生死三息，克己
黄香等阴下凉冬温，一日三草闻往毕，孤竹生笋梦中成。百校经文奉为圭冕，老少皆能采金。家有父老不立围墙，安身立命报道后。爱亲不误尽心不慢，爱敬至心得教百姓。细身行道扬后世，以显父母是为孝忠。同气连枝长整大备，兄有弟恭，亲有玉坤。言是家具告诫子孙，留得后辈家言一许。婆媳有理，不得有事。鸡肠鸟腹，诸小不理。空中照耀，炉中生有。愿兄弟非是夫和妇顺，如虎与鹰。阴阳调和，相济罗炳，等一下。与有弊端。简太太，你麦克风没有关。简太太，你麦克风没有关。有听到，现在点不进去呀。不然你不要练出声音，会影响。好，声音来。与有弊端，不交广进。有朋非心，相视会中。存有无情，是非曲断。亦有利量多闻。智者明见，心流鼻志。志同道合，愿济道翁。君人成功，国有真香。君霸承天，民不聊生。敦人秉德，以化暴力。修理诚意，君臣义心。德在百姓，心系万民。清正廉明，入古今。晏子春秋，其心明见。屈原战臣，不务枕戈待旦，心性不变。范言直练，常有未深。今时几月，今月举世愤古，唯我不能。三论忠义，气贯长虹。撼动山河，礼业忠心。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。无坚不摧，尘草万运。日月昭昭，乾坤朗朗。奸臣不见，烈火滚尽。天地凭谁，千古常在。星斗维尔，万世长。己有口正，周游列国。推道训，天下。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利。16字诀，守屋一城。孟子信善，事专之发。心别毅力，亦争大功。其为气也，配以道。自大自刚，自妙自理。苏武困无力19载。汉节手握，心在朝。威胁利诱，不入命。饮血吞山，不灭忠心。诸葛孔善心协律。鞠躬尽瘁，只求全忠。忠臣易守，佞臣易取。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？杨家将士，一门忠烈。精兵猛将，条条忠魂。岳武木匠，精工报国。12金牌，何惧争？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。士铁参天，满江红松。宋末山珍，真奥。山河破碎，人烟头。成人取义，气血正气。歌咏天载，天响声。
当寻包拯何人无事？在世忠义后留名。入主新宫合同行政，奈何以是族中公常子系八卦如会，大开府度云云众生，大考大宴大愿大喜，尊师重道忠义方成，历代圣贤先生五大，后人仰山忠义精深，人无忠义如墙边草，见风转作没看清，无义失信，无廉之主，无信不归，无子之人。大节不遇，于地殆尽，无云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，无忠义者，道德根。真修道，修言语，丝毫不苟念发言自切或脱，必琢磨。自足八邪，荡然无主。穷不思议，达不道。忠贞廉洁，立得利。真谛妙语，因体随事。告诫世人，不真心。无魔真经，日日诵。处境纯必有感应。前亲跪拜，慈念关心。忠义相随，日月之行。心宽体坦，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心。标志不生，魔当辅助。爱和缘系，积坎相遇。逢凶化吉，遇灾成祥。尊敬孝子，转运感应。经传千秋，远者习我。诵念行久，美大圣。无魔真经，始诵字。浩然正气，通摄百姓。唯独无气，意气心中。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心心心。九六乾坤，彼岸重生。因灾勿忽，时叩首。叩在叩在叩，四叩五叩，六叩七叩，八叩九叩，十叩首。供奉弥勒救生经，佛说弥勒救经，弥勒下世不悲心。灵宝齐鲁平安定，花印正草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星。大正四川广朝廷，天真收元挂正号。等待十字显神兵，云雷震开雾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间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随遇见，周圆显化在其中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本源古特在中央。老母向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执念当来乐境。用心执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自得西来白羊，香儿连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执念，三灾八难出来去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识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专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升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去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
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是灵红茶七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这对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贴地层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引领36元相，500观景随身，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鬼将帅，今年红华显神通，扯起造起，以遮日月头顶身七宝星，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手，庆初二挂星。搭救猿人香儿与火光落地化为神，四海龙来路上，各驾祥云去成功，十方天兵护佛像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无妨势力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道下真严重，晚下当来大上心。因而刹你常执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执念一变神通大，执念2变得道真，执念3变神会大，王量连魔化为神。修持劫内许入境，念起真言归佛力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叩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头。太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请报弟子赵崇姓明，你所属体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自导，圣慈高阁采纳，圣慈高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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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好，谢谢各位点传师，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，后学学习到，谢谢，晚安。感谢前贤慈悲啊，感恩不尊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、各位理论、各位点传师。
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团组，各位前线们，大家晚安，晚安，晚安。好，拜拜，明天哦。各位前线，大家晚安。晚安，再见喽。好，小邱先前晚安。晚安，晚安啊。晚安，各位先好，要前领任了，晚安，前点传师，晚安，晚安。好，拜拜，拜拜。领任晚安。前线们晚安。领任晚安，晚安。晚安。